Hello， 晚安。现在呢是用这个淼淼鎏金霜，我现在在做保养，因为小朋友都在洗澡，然后我就在做保养。然后这个地方是以前有一点点斑，然后想说用这个来试试看，让自己的保水肌肤可以更保水，然后去除一些斑这样子。它使用的话是大概一颗红豆大小，好多，一颗红，那你看看，哦，都是黄金色，哇，满满的金箔的养分，真的很开心。妈妈就要变年轻，对，谢谢。变成20岁，真的哦，有那么夸张吗？现在你就很漂亮了，哇，女儿嘴巴。然后呢，我现在用的话按完了，我现在是由下往上这样拉，一定要同一个方向。对，现在有白一点点，真的哦，因为这个地方就是有，我觉得这个纹路比较深，所以我想要这样子把它拉提，把它就是弄顺，当然就是由下往上，然后除了以长期的使用淼淼鎏金霜，好看3个礼拜之后的我是不是更容光焕发了呢？一定的。